如果我问你一个很简单的问题，投资需要多聪明？大部分人的答案是，越聪明越好。要懂财报，要懂总经，要算折现率，最好还要有一套只有你知道的秘密公式。可是，当你真正读懂这套投资智慧，你会发现，从头到尾，几乎没有人教你任何秘密。他教的是一些听起来简单到有点无聊的道理。先不要输，再想着赢。价格不等于价值。不要跟着群众一起疯。这些话你其实早就知道，甚至你妈妈可能都跟你说过类似的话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这些都是常识，为什么许多书籍还要花整整一本书的篇幅来说服我们？答案很残酷，因为我们早就把常识忘光了。第一个常识，赚钱之前先学会不要输。想象两个农夫，第一个每年把种子全部播下去，赌一个大丰收；第二个每年只播80%，留20%在手上。遇到风调雨顺，第一个农夫赢。可是只要遇上一次台风，第一个农夫从此退出农场。而第二个20年后仍然站在田里。投资也是一样，本金就是你的种子，你可以慢慢赢，但你不能一次输光。这不是什么高深理论，这只是常识。有一个说法很有意思，风险不是波动，风险是永久性损失。股价今天涨，明天跌，那是天气。真正可怕的是台风把你的田连根拔起，让你从此没有种子可以再播。所以真正厉害的投资人思考的顺序永远是先问我最多能输多少，才问我能赚多少。这一句话说起来简单，做起来却很难。因为人性天生渴望进攻，讨厌防守。进攻会让你兴奋，防守却常常让你觉得自己错过了什么。但有一句话提醒我们，投资场上活得久，比赢得快重要得多。第二个常识，贵不代表好。一碗牛肉面平常卖100元，今天忽然有人愿意出300元买，请问牛肉面变好吃了吗？没有，只是价格变了，价值没变。股票也是如此，一家公司不会因为股价一天涨5%，价值就跟着暴增。真正的投资人看到价格上涨的第一个反应不是快追，而是反问自己，现在的价格是不是已经超过它真正值的钱？有一个比喻很传神，价格是船，价值是锚。船会被情绪的浪推得很远，但锚总是停在原地。投资的艺术不是猜船会飘到哪，而是记得锚在哪里。当船离锚越远，风险和机会也越大。很多人一辈子都在追船，却没有人告诉他们，其实该看的是锚。因为船的位置每天都在改变，锚的位置通常很稳定。一家公司真正值多少钱，不会因为今天的新闻标题而剧烈改变，改变的往往只是大家的情绪。第三个常识，人多的地方不要去。每次市场狂热的时候，新闻都在报道，朋友都在讨论，社群媒体都在晒获利。大家都说，现在不买，以后就买不到了。
可是有一句话提醒我们，当所有人都觉得没有风险的时候，风险才是最大的时候。因为好消息早就反映在价格里了，真正便宜的东西不会人人抢着买。就像百货公司周年庆，大家都知道打折，如果全世界的人同时冲进去抢同一件商品，那件商品真的还便宜吗？这也是常识，只是我们在热闹中容易忘记。第4个常识，想得比别人深一层。有一个概念很关键，叫做第2层思考。第1层思考的人会说，这家公司很好，所以我要买。第2层思考的人会问，大家是不是都知道它很好？如果所有人都知道，那价格是不是已经太高了？第1层思考人人都会，第2层思考才是真正的功课，因为它要求你不只是分析公司，更要分析市场在想什么。真正的超额报酬从来不是来自于比别人知道更多，而是来自看见别人没看见的地方。这听起来复杂，但拆开来看，其实还是常识。便宜没好货，好货不便宜。当所有人都抢着叫好的时候，你该做的是先冷静下来问一句，为什么？第5个常识，没有人能预测明天。很多人每天都在问，明天会涨吗？下周会跌吗？今年会不会崩盘？答案很直接，没有人知道。市场受到经济、政策、利率、战争、科技、情绪无数因素影响，没有任何人可以长期准确预测。真正成熟的投资人不把时间浪费在猜测未来，而是建立一套即使猜错也能存活下来的系统。这也是一句你我都懂的老话，不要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。只是我们总是要交了很多次学费，才愿意真的相信它。预测未来感觉很聪明，承认自己不知道反而需要更多的诚实和勇气。而真正值得欣赏的投资人，从来不是那些永远猜对的人，因为长期来看，没有人永远猜得对。令人欣赏的是那些即使猜错也不会伤筋动骨的人。第6个常识，真正的敌人是镜子里的那个人。想想看，你曾经因为害怕而卖股票吗？曾经因为贪心而追高吗？曾经因为看到别人赚钱，忍不住也跟着买进吗？如果有，那代表真正影响你成绩的不是股票，而是情绪。有一种说法认为，市场上最大的敌人不是别人，是自己。恐惧、贪婪、自负、嫉妒，都可能让我们做出错误的决定。尤其是嫉妒比贪婪更危险，因为看到别人赚得盆满钵满，而自己什么都没有，这种痛苦足以让最理性的人失去理智。第7个常识，就像四季总是会循环，有春天就有冬天，没有永远上涨，也没有永远下跌。当市场极度悲观的时候，往往是未来报酬率最高的时候。当市场极度乐观的时候，反而要提高警觉，懂得等待循环，而不是追逐情绪，是成熟投资人和一般散户最大的差异。你不需要预测冬天哪一天会来，你只需要知道，现在如果是夏天，那就该提早为冬天做准备。这不是预言能力，
这只是观察四季更替的常识。第8个常识，留一点余地给自己。聪明的投资者留下一个词，叫安全边际。意思很简单，买的时候要比它真正值的钱更便宜一点。这样即使判断错了，也还有缓冲，不至于全盘皆输。这就像开车，不会紧贴着前车的保险杆行驶。留一点距离，不是因为你技术不好，而是因为你尊重“万一”这2个字。第9个常识，不用天天出手。很多人以为投资高手一定很忙，每天盯盘，每天交易。但真正的高手往往做得很少，他们大部分时间在等待，只有在机会真正出现的时候才出手。这就像一个好猎人，不会追着每一只经过的动物跑，而是安静的等待那一个最好的时机。投资是一场马拉松，不是100米冲刺。跑得快，不一定会跑得远。第10个常识，把力气花在能控制的事情上。市场每天都会波动，没有人能控制它。你能控制的，是你自己愿意付出的价格，是你分散的方式，是你面对涨跌时的反应。有句话说，真正成熟的转变，是当你不再把注意力放在菜市场，而是放在管好自己。这句话听起来平凡，却是藏得最深的一句常识。最后，想说服我们的其实只有一件事，没有教你如何一夜致富，它只是不断地、耐心地把你从人性的贪婪与恐惧里拉回到那条最朴素的常识大道上。先求不输，再求赢。看清价格，别忘价值。人多的地方，慢一点，再走。想得比别人深一层，但别自作聪明。留一点余地给未来的自己。如果你能做到这几件事，你或许赚不到最快的钱，但你会是那个20年后还能好好站在牌桌上的人。而这就是这套投资智慧最想说服我们的一件事：投资最终拼的不是聪明，而是你能不能回归常识。下次，当你又想追一只飙升的股票，又想相信自己能猜中市场高低点的时候，不妨停下来问自己一句：如果现在把这些道理讲给一个完全不懂投资的小孩听，他会不会也听得懂？如果答案是会，那或许你已经不再需要更聪明的方法，你只是需要更多一点点的常识，可坚持下去的耐心。